不是买错，是卖错。我们的实际的操作里面的投资买卖的时候，很多时候这个客人慢了，不是说这个投资客他动作慢了，而是他的节奏错了。该快速决定的时候就要快速决定执行，该慢点的时候就要谨慎的慢一点。做决策操作流程节奏错了，结果自然也跟着错了。Understand first, then make decisions.